今生有心痛病，前世砍刺众生身体。21. 今生常咳嗽，前世冬天给人冰冷食物。22. 今生没有儿女，前世杀雏鸟。23. 今生多子多孙，前世喜欢就养生物命。24. 今生长寿。八字算命书雅称八字命理，是基于生辰八字推算的一门占卜术。向大家推荐一位研究八字命理20余年的道长，擅长八字算命、居家风水布局、灵符法事。道长微信：20882988。我虔诚的忏悔发愿，就没有再痛了。但是这个痛的经验让我永远忘不掉啊！一只小小的蛇，所以砍刺众生的身体，所以各位要劝人家不要看人家做了，赶快要带着他忏悔。今生常咳嗽，所以给人冰冷食物。所以如果你喉咙不好，多倒热茶啊，多倒喉咙好的东西啊，供养老人啊，给别人啊。以后各位聪明一点，参加法会的时候啊，做好那个热热的好的，大家喜欢喝的啊。然后这样以后你生生世世喉咙好，不咳嗽，特别父母咳嗽，你替他做，回向给他。所以各位还造成这个法力不可思议啊。22. 没有儿女杀小鸟。佛陀时代也有这个故事，有一对年轻的小国王跟他的皇后结婚很久了，都生不出小孩。那后来听说佛陀要到他们国家来弘法，他的国王很聪明啊，他说啊，跟皇后说，我们就在中间铺个地毯，如果佛陀走地毯，就可能代表我们就会生小孩；如果佛陀不走，因为佛陀有神通啊，可能我们就生不了了。所以他们就准备好，结果佛陀一进皇宫，佛陀本来就有神通，他就不走地毯，走旁边了。那皇后就哭啊，真的没儿命啊。然后佛陀走过来，当然讲，哎呀，国王啊，我知道你铺地毯的意思，但我要告诉你原因呢。为什么你们两个夫妻出身高贵，但是生不了小孩呢？因为你们两个前世也是夫妻。有一次坐一艘船出去，你们两个很会布施，但是因为大风把你们这个船吹到一个小岛，上面都没有人，因为你们没有东西吃啊，所以你们就专门去捡那个鸟蛋来吃因为捡鸟蛋，然后人家生不出小鸟，所以你们7世没有儿女所以各位基本上就是说不要去杀害小动物，甚至有蛋的甚至会孵出小动物的，不能产生自然业报。23. 所以今生多子多孙，前世喜欢就养生物命。所以各位太容易了，蚯蚓要被大鱼吃掉的小鱼大麦虫现在很多的蟋蟀那你这边不方便救你打个电话到广州对不对？一只猫70块人民币我不断的在救我打电话，我们到印尼一只牛250块美金而已，一只牛那全世界各地有些很多，到印尼救了更多。印尼有蝙蝠，水果蝙蝠这么大猴子、蜈蚣那些都很便宜因为在当地那是原始森林很大，就养物命特别你女儿结婚了，希望她生小孩子平安如何放生。所以24. 今生长寿，前世慈心不杀生。就像各位今天皈依了，至少这一条戒守的不杀生不要杀害活的生命。